现在天气已经进入一年中最寒冷的季节，俗话说冬练39，夏练3伏，一年之中最寒冷的39天即将到来。这段时间室外寒风呼啸，室内开暖气时又温暖宜人，室内外温差大，就很容易发生咳嗽、流鼻涕等感冒症状，稍不小心就转为高烧。尤其是老年人，当人体衰老之后，新陈代谢减慢，很容易形成气血不足。在冬季就更要注重通过饮食和锻炼调理身体，为开春后的一整年储备能量。今天给大家推荐5种蔬菜，最适合在深冬季节食用，调理身体。1. 深冬多吃羊肉。中医认为羊肉味甘而不腻，具有补肾壮阳、暖中驱寒、温补气血、开胃健脾的功效。凡肾阳不足、腰膝酸软、腹中冷痛、虚劳不足者，皆可用它做食疗品。羊肉与不同药材搭配，还可以起到不同的食疗功效。羊肉与白萝卜同吃，增强身体免疫力；羊肉与当归生姜炖汤，发汗活血；羊肉与洋葱同吃，解油腻排血火。2. 深冬多吃莲藕。冬季因天气干燥，饮食过热，常造成人体燥热上火，因此一般情况下冬季饮食养生常推荐一些清热润燥的食材，莲藕就不错。冬天吃不仅能清热润燥，还能上下通气，是顺气佳品。老年人常吃藕，可以调中开胃、益血补髓、安神健脑，具有延年益寿之功效。3. 深冬多吃西红柿。西红柿的果实营养丰富，具特殊风味。其实最关键的一种营养元素便是维生素 C 和番茄红素。番茄红素具有抑制自由基产生，甚至清除自由基的能力，其抗氧化能力是维生素 E 的10倍之多，是目前科学已发现的天然抗氧化能力最强的几种营养素之一，对于前列腺癌有很好的预防作用。据德国科学家研究，常吃西红柿还可以减少皱纹，预防皮肤癌。而维生素 C 在各种水果蔬菜中分布比较广泛，它的抗氧化作用很强，降低体内坏胆固醇，保护血管弹性等很多好处。4. 深冬多吃山药。冬吃山药大有益处，有白色山药胜人参的说法。中医认为其有补脾肺肾、益气养阴的功效，现代医学认为其营养价值十分高，里面含有丰富的淀粉酶、脂肪、蛋白质、多种维生素等，具有降血糖血脂、增强免疫力、抗衰老等作用。山药内含丰富的纤维素、蛋白质、亚铅和脱氢表雄酮。脱氢表雄酮又被称作荷尔蒙之母，具有强化免疫功能，减缓人体老化，提高男性活力，增强男性性功能的作用。5. 深冬多吃柚子。柚子果肉清香甘甜且价格低廉，还占有大量的水分，可高达 87% 左右，可以帮助我们很好的缓解干燥的症状。尤其珍贵的是，柚子蕴含大量的营养，含有碳水化合物、膳食纤维、维生素 C、胡萝卜素、维生素 A、烟酸、磷、钾、锌、钙、镁等多种营养成分，特别是维生素 C 的含量，每百克的柚子当中含有61米剂的维生素 C， 要比柠檬以及橘子当中的维生素 C 含量还要高，且食疗的效果都特别的好。各位朋友，在寒冷的冬季，你最喜欢吃哪种食物？不妨在下方评论中留言，分享你的故事。